过来过来。嘿，一喊就过来了。给你们看一下，从小养大的小文鸟有多亲人，甩都甩不掉，甩都甩不掉。甩出去又飞回来，来，这走，又飞回来，就是这么粘人。那再来，走，这不妥妥的回旋镖吗？走，就跟在脚下面。那又飞上来了，真怕踩到它们。在地上捡吃的，这有吃的吗？这个缝隙里面有一些稻谷啊，以前晒稻谷掉了一些稻谷在里面，它还挖出来吃啊。这缝隙里面的稻谷发芽长稻苗来了，它把稻苗拔起来，头上就有一粒稻谷。飞起来了，飞起来了！嘿，这小家伙又飞过来了，很听话，又飞了。有一只飞起来都会飞起来，这什么原理？都很兴奋了，好像飞回笼子了，回去看一下。可能口渴了，回笼子喝水去了。嘿，哼，又飞过来了，是不是很粘人？我都没叫他们过来呢，自己又飞过来了，又飞回去了。口渴了，饿了，他们都会自己回笼子吃东西。这文鸟聪明得很，都在这里喝水呢，不会是想洗澡了吧？来，把这个拿去接点水。看看他们洗不洗澡。来了，水来了，洗澡了。都在不停的喝水。现在天气变冷了，他们没那么爱洗澡了。这小家伙玩累了，站在我手上打瞌睡了。另外两只在地上飞上来了，那两只飞到那边去了。这么有劲，飞了好久了，还没飞累呢。哎呦，这大公鸡又偷袭我，老是偷袭我。看白色的飞到那棵荔枝树上了，看在这里，过来，来过来，好听话，都玩累了吧？别打架，都站着晒下太阳。在打瞌睡呢，一般他们玩累了都会回笼子蹲着。现在也中午了，可能要睡午觉了吧。来，都回你的笼子休息吧。走，走，我也回去补充一下能量了。